只是说呢，好像 Excel 那种工具是它帮你写好了，你也不用知道说到底怎么写的，它就有了。OK，不过那种东西当然的好处是很简便，但缺点比较没有弹性，而且没办法自动化。OK 哈，好，那最后的话呢，我们就是什么？再来就是产生一个什么？产生一个 range。这个 range 它是帮我产生从那个什么呢？零到24。啊，前一个，然后 step 就是间隔为五，啊，这个东西是什么东西呢？其实我先把这个，把它 print 出来。其实这个东西里面放的哈，基本上也是一个什么呢？也是一个串列。那这个串列里面放什么呢？就是从零开始，再下一个是多少？间隔五嘛，等于是下一个应该是多少？到四嘛，再下一个九，有没有？所以假设我今天呢，把这个 print 出来，我这底下这个 print 的这个结果啊，比如我把这个 print 出来，有没有？要不要跟零五十五二十，就是把每一个每一个有没有啊？实际上哈，这个地方哈，我跟各位讲啊，它这个用 NP 哈，是用 NumPy 这个。啊，这个套件，那特别注意哈，其实在这里哈，如果你不用呢，它用 arrange 啦，不过其实哈，你用 range 可不可以？其实最后结果也是一样哈，所以这一题哦，我是觉得你用这样子跟用那个 numpy 那个点那个 range 哈 arrange，其实结果会是一模一样的，所以这边用哪一个都可以哦。OK 哈，所以这边。有同学可能会 confuse 说，老师为什么要用那一个？用这个位可以，结果一不一样？一模一样。OK 哈，然后呢，我们就可以怎么样？哎，分别把这些呢做一个输出了哈。所以这边底下我们就把这些算完了，然后一个一个判断完了，接下来呢直接就输出看看结果 O 不 OK？看一下，OK，好，你会发现呢，就帮我等于是说算完的那个 range 之后，再丢到它的 Y 轴。把这个值给分别画出来，结果就 OK。